本是在做东防波体的消波块的那个摆设，那因为台风的关系，那做一个撤离的动作。那因为刚刚这大概多高啊？过大，那导致然后这样倒下来，大概毁了。吊车整个直接砸落在赏金码头上面。大概多高的距离？这个大概有7、8层楼高的距离，是。都没有收起来就对了。因为它这个没办法收，是。对。吊车人员和有没有游客受伤？目前因为台风的关系，赏金码头这边是没有游客的。那今天刚刚有询问工程人员，现在是没有人受伤。那待会会请工程人员呢协调另外一台吊车，然后把这个状况做排除。